2022呢，来自台湾和有在大陆当地的志工们齐聚在四川的汉望跟洛水这两个服务中心，持续带领板房区的居民们来参加新春活动，同时也深植慈济人文。以汉望服务中心来说，由于今天呢当地下着雨，很多人呢本来是要留在家里不出门的，不过呢经过志工们热情邀约之后呢，挨家挨户的大家通通都站了起来，来到了服务中心，板房区一下变得好温暖，同时服务中心也是热闹滚滚。大年初二，四川汉望的天空飘着毛毛细雨，气温不到五度。这种又湿又冷的气候，板房区大多数的居民宁可窝在家。慈济服务中心等不到客人上门参加新春活动，于是志工主动出击，前往板房区邀请民众来做客。来，大家来动一动，哦，来互相拜年。好，哦，来看看电影，看看我们的正言法师说一些人生的道理，告诉民众有节目要上演的同时，志工也不忘停下脚步，多陪居民聊天话家常。蓝天白云的身影走过一家又一家，板房区的居民看到慈济人又出现了，心里有好多的话。我觉得他们太了不起了，真的那种思想直接我们敬佩，真正的晓得吧，我们都要向他学习，他们还是启发我们，还是在他们身上学到好多东西。板房区有志工热情的邀约，服务中心的志工则是忙着进行会诊布置。其中身穿志工背心的是来自四川成都的肖兵夫妻，他们说一知道慈济人要来四川陪灾民过新年，所以年初一就带着8岁的女儿一块来帮忙。其实还是让小孩子有一个过一个有意义的春节嘛，平时在家里也就是吃了玩了，能这边做点事情的是感觉也给他提供这么一个机会。大年初一一早我们就赶过来了，觉得这样一个是对我们觉得这一年有个这样好的开头，然后呢这一年都可以助人，然后也给孩子一个榜样。经过半个小时，活动中心来了60多位的民众，志工安排好的节目也开始依序演出。透过一系列的团康活动，不但让每个民众脸上笑呵呵，就连身体和心理也跟着暖了起来。其实我们去邀约，我们心里就在想，如果真的大家都忙，都回娘家去，人就是只有一位两位，其实我们也一样要这样办下去，就把师父最好最美善的部分跟大家做分享。板房居民笑开怀，其中这位身穿粉红外套的是张阳慧，他告诉我们连续2天的慈济活动他都来参加了，这一次还特别花了一个晚上写了3张信纸，这里头全都是对慈济的感谢。你们台湾同胞给我们送来很多东西，真的很温暖，送来大米、棉衣、棉裤，送来吃的用品都在这里面，我们做卫生，我写这个这一封感谢信。围成大圈，手牵手，心连心，唱着我们都是一家人，就如同这首歌，志工把每一位灾民都当成自己的家人，要用爱陪着他们一起过新年。肖世婷、欧阳光辉，四川汉望报道。